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字回堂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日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这位大爷，看您面生得很，一定是远道而来。我们这花满楼风格独特，标新立异，您且听我细细道来。哎呀，我看美人这长相，莫非是官家之女？这位大爷好眼力，想我李莫愁出身官宦之家，自幼熟识诗书礼仪。想不到家父受冤，小女子流落到此地，正是悲苦连天，无处诉说。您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我想起来了，我认识你呀。哎，你爹是不是叫李金树？嗯。别看他是个文人，哎，性格暴躁，仗义直言，对吧？想不到这位爷认识我爹，原来是故人啊！哎，对，行了。什么故人不故人的，大爷，我今天是来寻欢作乐来的，怎么能让你这么一个宦官之女来陪酒呢？给我换人！你，去，走。不懂套路，不会摆谱，那就是丢脸跌份。你行你上啊！上，让你见识一下我的本事。客官。哎呀，这位客官，看你风尘仆仆，满脸灰尘，满面皱纹，实在是性感的不得了呀！我这满脸灰尘，满面皱纹，还性感了？客官有所不知，这满脸灰尘那是岁月的洗礼，满面皱纹那是历史的痕迹，这些可都是无价之宝呀！哎呀，我早就听说这花满楼里头有个摸金校尉之后，擅长探查古墓。而且手中有无数的古董宝物，莫非就是美人你呀？客官过奖了，要不现在就跟我去楼上看看我那些宝贝？啊呸！我早就知道你是偷鸡摸狗的摸金校尉之后，你爹偷到了前朝皇陵，现在还是朝廷的通缉要犯。通缉犯？我怎么不知道？他现在是排在第3659位的通缉犯。那还通缉什么呀？满大街都是。我岂能让一个通缉犯之女陪我吃酒？去，换人！走。哼，哪来的小强，敢在这儿嚣张？你想闹事儿是？你可知道我是什么人？哼。你一个小小的捕快，嚣张什么呀？小女子失礼了。哼！花钱看来得你亲自上了。这点小事都搞不定，亏你们还自称花满楼舞美。东乡呢？春水流，流到小桥头，小桥流水鳜鱼熟。鳜鱼说：“我不趟这浑水。”都是些没用的东西。想不到将军品味如此高雅，
我这花满楼的姑娘，虽然算不上是绝世少有，但也能称得上是惊世骇俗。想不到竟不入将军的法眼，不知将军有什么要求啊？素闻花满楼的老板娘花姐，风流潇洒，貌美如花。今日一见，果然不同凡响，赏心悦目，赏心悦目啊！将军请自重，我这花满楼的姑娘啊，虽然免费，不过是卖酒、卖消息、卖豆干、卖古董，什么都卖，唯独不卖身。花姐，我可知道你这地处三国交界之地，也是各国情报交流之地。将军，这事天下人人都知，就不劳您告知了。来呀 ，music， 音乐。好帅，好帅呀！哎呀！停！花姐，受不了！花姐，停令！快！让你的多面琵琶走！琵琶，还不快走！嘿嘿。花姐，坐，快，请坐。花姐，其实我仰慕你很久了。本来我想把你调到我的边关，咱俩一起镇守长江。可是谁知道把你调到这种穷山恶水之处？今日你我相见，可以再续前缘。打住，将军，什么叫做再续前缘？你我二人根本就是初次相遇，我和你根本就不认识啊！你不知道，我是仰慕你很久了。我也仰慕我们家小二已久，也不见他对我再续前缘啊！花姐呀，你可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谁不知道你的花满楼私通敌国，出卖情报？我边关大将军随时可以派人封殿抓人，先斩后奏。不至于吧？花姐，只要你与我同床共枕，圆了我年轻时的梦想，那我也就心满意足了。这……花姐，别忘了，封殿抓人看头哟。花姐，别走！将军，属下有重要机密告知。什么机密情报啊？你什么人呀？将军，请。今夜子时，小树林见，事关家国机密，不要迟到。哼！
见过将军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将军，这花满楼虽然只是个花肆，是个饮酒作乐的地方，但肩负重任，还望将军不要打扰。小二好帅呀，好酷啊！好牛啊！一般般吧。什么？就为这一句话，你就半夜三更的把我招到这儿来？嗯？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戏弄本官！在下不敢戏弄将军。你不过是枢密院一个御史，竟敢管到我大将军头上来了，你不要命了？啊，在下不敢。谅你一个小小的枢密院御史，也没这么大的胆子。这半夜三更的，把我叫到这个地方来，看看我这金靴都脏了，给我舔干净。哎，这个大将军太可恶了，小二一定有办法制服他。将军，我见你显然的污点实在是太多了，这舔肯定是舔不干净了，我只好把它给挖掉了。我要杀光花满楼所有的人，我要灭你满门！李大牛，你身为边关大将军，强抢民女，霸占他人妻女，罪大恶极。你说什么？这算什么？我们是自由恋爱。再说了，谁也没有规定大将军不能娶个3妻4妾。好，你说的很有道理。你的第三方小妾碧玉是契丹的间谍，你在房间里与他亲热的时候，不小心被他套出了布防信息，他带着信息逃走了。你借口训练，向朝廷申请了巨额资金重新布防，可有此事？没，绝对没有此事。你可知道碧玉现在在什么地方？在契丹？哦不，我根本就不知道你说的什么碧玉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属下一共36个营，58432人，昨夜有4人因饮酒过度而死，但你所报的饷银里面有86532人，这中间多的部分都被你私自吞没了。你可知罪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想起来了，传闻秘书院有个年轻的御史，上知天文地理，下知鸡毛蒜皮。传闻近几年他突然销声灭迹了。原来你隐藏在花满楼里。唉，将军有所不知啊，我哪里是在躲藏啊？我知道的太多了，连上级也怕我，就把我派到这秋山恶水之地来，我命苦啊！御史大人，说我干什么？咱还是说说您吧。您在边关开设通商市集，与契丹及周边国家私下贸易，前面几项罪顶多是行止有时，这可是叛国大罪。御史大人，御史大人饶命！御史大人饶命！好酷啊！好牛啊！将军虽然行止不端、贪杯好色，总体而言也算是忠君爱国、体恤士卒。依我之见，这些小事就不要让朝廷知道了吧。多谢御史大人。我虽然相信将军忠君爱国，但我也总有些担心啊。倘若我放虎归山，那岂不是对不起朝廷？我李大牛对前发誓，绝对忠于朝廷。唉，这发誓有什么用呢？你当年在朝廷的时候，
不也是发了誓的吗？那御史大人，那您的意思呢？这样吧，你，给我10万两银子。啊，你这不是在敲诈吗？我怎么可能敲诈呢？你先把银子压在我这里，倘若10年之内你忠君爱国，不再做坏事，10年之后你再来。我定把这银子还予你，就看你有没有勇气接受这个挑战。小二哥，平日里莫愁对你多有失礼，没想到你是这样英雄人物，好胆色，请听奴家细细道来。小二哥，看你眉清目秀，风流倜傥，想不到还机智过人，以后可要多多关照哦。小二，一个字，真牛，不对，是2个字，太厉害了。哦，不对，是3个字，棒。你们怎么了？想干什么？啊？小二哥，你这水晶球可是用整块天然水晶打磨而成，你们看，没有一丝接痕，没有一丝瑕疵，据说还能看到过去未来的一切。小二哥，你这可是从隔壁司大爷那儿买来的？我觉得挺好玩，我就买来玩玩。好玩？这可是价值10万两银子啊！哦，哈哈，没那么贵。哎呦呦，没那么贵。小二哥，你拿将军压在这的10万两，就买了这么个破玩意儿？什么10万两？你可别瞎说啊！就是，你们别瞎说，别泄露了我们小二哥的身份。啊？嘿，花儿姐，他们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？小二，这次谢谢你替我解围。是，你们怎么了？还是我怎么了？咦，这玻璃球看着还不错嘛。这破玩意儿给我寿命正好，借我玩几天吧。嘿，秋雨姑娘，这可是价值连城啊！啊！不是，秋雨姑娘，你听我说啊！哎，你说这小二花重金买这个水晶球，难道有什么意图？他这么重视这个水晶球，难道有什么想法？难道有什么阴谋？你们就别瞎猜了，小二啊就这脾气，他花钱那是有诗为证的。什么事啊？悄悄的钱走了，正如钱悄悄的来，这钱啊挥一挥衣袖，不带走一片云彩。别花痴了，开工了。扣月俸。
纠缠，有几处雨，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。那雨无情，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。